国界，但是乒乓球运动员有国界。根据环球时报的报道，近日日本乒乓球运动员早田希娜回国接受采访时，竟然表示想要去参观日本的芝兰特工和平会馆，引发了无数网友愤慨，之前攒的好感全弄没了。要知道，这个所谓的芝兰特工和平会馆收集了约 1.4 万份敢死队员的遗物，日本甚至一度想要为这些充斥着玉碎中军字眼的材料申请世界记忆遗产。8月14号，有细心的网友发现，国乒运动员樊振东和孙颖莎均已取关早田希娜，网友们点赞：体育无国界，运动员有国界，大是大非不能错，民族气节不能忘。我们永远记得，从1931年到1945年，中华大地生灵涂炭，整整14年的烽火岁月，家国难安。我们也永远记得，930多座城市先后备战，3500多万同胞伤亡，4200多万难民无家可归。我们永远记得，国难当头，山河飘摇，40000000人团结一心，冒着枪林弹雨，前赴后继，以血肉之躯筑起了新的长城。79年前的今天，日本宣布无条件投降，那请记住这个日期，1945年8月15号。